That's the one.
就是说那个他家姓，他跟我们叫啥不知道，那个年龄一岁他就四十多岁，他那比我大一点，是他真是给我冻晕，被吵架的啥不知道，你知道我姓名吗？你也说你都不知道吗？不是，是现在就是现在就很，我害怕，我害怕被现在影响，还是白天的。你先不想想，不行，那不想说。我老爷今天工作在家不？你说这点，你让人家挣的多浪费，挣点钱你不耽误，你不干嘛？是吧？这都命。哎，对，就从你这。各位钓友有看不明白的地方，可在视频评论区讨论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这玩意儿